好，各位弟兄姐妹平安。今天我要讲的，跟以前的风格完全不一样。今天要讲很浪漫的事情，因为情人节就要到了，所以呢，我今天呢就把圣经中的情人之歌啊，来跟各位分享。大家有没有觉得我连语调都变得浪漫了？不再是那个末世的征战、刀光血影。今天跟各位分享的题目是叫做《至圣的情歌》雅歌。雅歌呢叫《The Song of the Songs》。所罗门王呢，照箴言里面记载呢，他作诗歌。所罗门王是非常有才能的，而且他也很浪漫的。那么呢，他很会写诗，尤其很会写情诗。那么他做了1000多首的诗歌，但是呢，有一首叫做《歌中之歌》，就1000多首里面，如果就单挑一首最棒最棒的那一首，就是今天我们要分享的，叫做《雅歌》。所以呢，他在英文里面又叫做《The Song of the Songs》，《歌中之歌》。那么在旧约，在整本圣经里面，在我个人看来呢，有2处的至圣的，好像至圣所 ，Holy of the Holy， 歌中之歌，圣洁中的圣洁，亲密中的亲密，2处的经文。新约里面，就是我过去跟各位分享的约翰福音17章，那个是爱子耶稣跟天父之间的完全敞开的。很亲密的一种对话，一种表白，那个是称为新约里面的 Holy of the Holy 的字文，那好像进到至圣所里面跟神面对面，再也没有其他别人了，单单独独的，一对一的，非常深处的一种表白跟对话。那么在旧约里面呢，就是雅歌了。那么两个情境是不一样的，一个是父子，天父跟这个爱子耶稣之间的这样子的爱，另外一种是亲密的，是夫妻新郎跟新娘之间亲密的爱，这两种是不一样的。但是这两种呢，都是在我们在神的爱里面，都是为我们全然具备的，都是让我们作为神的儿女们，作为耶稣的心腹教会的其中的一员呢，我们都同时可以领受这两种亲密的爱，那么让我们的这一生呢就能够活在爱中。那么当然呢，父子之间的爱不会是那么罗曼蒂克的，对，是没有罗曼蒂克。但是呢，夫妻之间、情侣之间、新郎新妇之间，哪一个浪漫，哪一个浪漫就会让人呢癫狂了嘛，是不是？好，那我相信这里面没有谈过恋爱的请举手。What a surprise， 对，哇，没有，好，所以绝大部分人都谈过恋爱了。 OK， 那有失恋过的请举手，有没有？哎呀，这么少哦。哦，好好，那我们几个吧。好，有失恋过的，好，然后没有被爱过的举手。哇，好，然后呢，没有人给你爱的请举手。OK， 好，但是呢没关系，这就是为什么圣经里面会写这一首雅歌的原因。 OK， 那么情人节到了，如果呢没有人邀请你情人节的晚餐，我跟你讲，恭喜你，因为耶稣亲自邀请你，情人节的晚餐就在雅歌里面。OK， 然后呢，对，如果你没有人来邀请跟你共度情人节晚餐，也没关系，也恭喜你，因为雅歌里面呢，哎，星期二这个情人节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呢为你自己用个葡萄美酒月光杯，然后倒上香槟酒或者是葡萄美酒，
然后呢，这个一道美食，然后呢放一点很罗曼蒂克的音乐，然后呢你就打开雅歌 ，OK， 就跟耶稣过你的情人节。那么今天呢，我要告诉你们怎么进入这样子的一种罗曼蒂克又很圣洁的情境当中。大家要不要听？要听的请举手。啊，没有举手的，请你把耳朵捂起来。OK， 好。那首先哈，神的话语呢，它有宏观的一面，也有微观的一面。对以色列民族来讲啊，这个雅歌啊，它代表的就是说，上帝啊，对以色列民族啊，当作他的配偶，当作他的心腹，当作他的新娘子，这样子的爱彰显在雅歌里面。那么这是以这个救恩的宏伟的角度来看。那当然，对我们这些外邦基督徒呢，我们呢看雅歌呢，我们有多一层的感受，就是说，他这个呢是弥赛亚耶稣啊。刚刚我们在那边唱耶稣，耶稣何等美的名啊！耶稣，我们的心腹耶稣对他新郎耶稣对他的所建造的这个心腹教会之间的那种圣洁的那种亲密的爱，在国度的宏观角度来看，就好像创世纪里面那个诺亚的日子以后，那个上帝在天上的彩虹是横跨天际，那个气势磅礴的那个彩虹的那个盟约啊。可是呢，从微观的、从个人性的角度来看呢，这个雅歌呢就在跟我们开启了另外一个层面，就是你如果看过那个，比如说你家的游泳池后面有游泳池，或是你家的草坪，那个有的时候下雨以后啊，下雨以后突然阳光出现的时候，草地上会出现一个小小的彩虹，它不是气势磅礴的挂在天空，而是呢，它就在你很亲密的，就在你的家的草坪后院，你可以走过去触摸它的，那是你个人的彩虹，你个人的爱的盟约。OK， 所以这个雅歌里面有这两个层次的开启。那今天我就要开启那个很隐秘的、很亲密性的、很排他性的那一个亲密。但是呢，神对以色列民族的爱情啊，它是彰显在哪里？在以西结书16章第8节。OK， 上帝呢就透过先知以西结的口跟以色列民讲说，那个时候我从你旁边经过啊，好，就是那个时候是指以色列民呢，那还在埃及地为奴的那个日子。被压迫，在那边做为奴的不得自由的日子，我从你旁边经过，然后看见你的时候震动爱情，是说那个时候呢，这个以色列民族啊，就好像一个女孩子长到了青少年，比如说 teenager 快要长大成人的时候，她的这个爱情正在萌芽的时候 ，OK， 这样在形容她 ，OK， 好，然后呢，我就 spread 我的那个衣襟呐，哈。他是不是说把他衣襟搭，就是他就把衣服拿下来，或是把他的衣服这样衣襟张开来遮蔽他，这样遮蔽他。OK， 这个也就是在那个路德记里面，那个路德啊躺在波阿斯旁边，救赎主波阿斯旁边的时候，跟他说：“请你用你的衣襟遮盖我，就是请你娶我为妻子。”OK， 这个意思。好，然后呢，遮盖你的赤体。又向你起誓，与你结盟，你就归于我。这是阿多奈耶和华说的。哎呀，这就是圣洁又美丽的一个爱情。所以这个救恩不是说冰冷的一套神学，它里面有非常动人的这个神圣的爱情在里面的。好，但是呢，它也诉说着我们个人跟弥赛亚耶稣呢，跟心腹教会之间的一个爱。然后这个爱可以一直到可经历的个人性的亲密之旅，我们跟神跟耶稣之间怎么样能够个人性的，不是我听别人说的，也不是圣经里面述说，而是我个人经历的，亲身走过的，有这样子的个人的一个经历的亲密之旅。那么呢，既然是讲到个人性的亲密之旅啊，像这种在关系中的对你的对你我的这种开启，它呢一定是隐秘的，就好像情侣跟情侣之间，还有这种这个夫妻之间很亲密的夫妻，他们之间就很多的话是很隐秘性的，那个说白了就没意思啊，是不是？好，这个尤其恋爱中的男女啊，恋爱中的女孩子最喜欢男方的，哎呀，可以猜中他的心思啊，对不对？如果说白了，那一点意思就没有了，来，所以这。不说白你就懂了，你就懂的 ，OK。所以呢，就有一个隐秘性，不说白，但是呢，我这样看你一眼，你就知道我的意思了，只有你懂。好，这是一个。第二个呢，有一个排他性，
排他性是 exclusivity， right？ 这当中呢是不是公开的？是只有你跟我，我们两个非常单独亲密在一起的时候，有一些话，有一些动作才会出现的，是在非常亲密的关系当中，而且没有不公开的场合里面，它才会启动的。简单的来讲，就是除非你是我的枕边人，来，你这是给枕边细语用的。那你如果不是躺在我旁边的枕边人，我怎么会让你知道这些枕边细语呢？我怎么会跟你诉说这些枕边细语呢？来，这是雅歌里面的奥秘。好，然后呢，另外就是圣洁了，好像一个婚姻是圣洁的，它是完全具有排他性，来，一男一女。完全排他性，而且呢，在这样子的一种封闭性的独排他的亲密的关系里面，他是彼此之间呢是赤裸敞开的，彼此之间呢是一种没有担心呢我说错话，我做错事情，我被批评，我被定罪，或是我觉得我自己不够好，不够配他，配得上对方的那一种的羞耻感 ，OK， 跟不安全感是没有的。OK， 这个就是雅歌里面跟我们所启示的。那为什么我跟大家分享这些要点呢？等一下我们就看这个底下，我们就把第一章的经文呢，好好研读一下。因为总共有五章，那如果要讲五章的话，讲到天荒地老，所以今天就讲第一章。好，可是呢，这样子的一种圣洁敞开当中的一种关系啊，那个呢是一点都不肉麻。如果你不是在关心旁人，你就觉得哎呦好肉麻哦。如果你读雅歌，我相信到现在很多弟兄姐妹，尤其弟兄们比较不难以领受这种所谓的心腹。我明明是男的，我怎么会做心腹呢？我怎么会做新娘呢？比较难跨越这一层啊。心腹的位分，我们讲的是位分嘛，我还不是讲性别，是讲位分。也很多弟兄都是脑袋瓜比较大，逻辑思考性比较强，所以会进不去。所以今天呢，也帮助有这样子的弟兄们跨越这一层的这个限制哈。那希望呢，也能够进到这个雅歌这个歌中之歌里面的亲密。如果你读雅歌，你有一种哎呦怎么这么肉麻？那我跟你讲，那就是表示呢，你还没有进到跟耶稣的亲密关系里面去的。等你进入里面，一点都不肉麻，越肉麻越好，是不是？好，是不是这样？在亲密关系里面是越肉麻越好嘛？来。哎，怎么大家都那么？到底你们有没有谈过恋爱啦？没有，没有哦，奇怪。OK， 好啊，那就算我没说。好，然后呢，神好，那但是呢，这里面呢，哎呀，就好像所有的爱情故事里面，一定还要有一个反派角色，才出现那种悬疑的气氛，才出现那种紧张的气氛，才出现说这一个女生到底要嫁给谁？哎呦，哪一个是才是真正的，对不对？那个如意郎君，哪一个是哦？表面上看起来正人君子，其实是大坏蛋。吼吼，千万不要嫁给他，不要看错人了。我跟你讲，雅歌里面还有隐藏这一段。OK， 那这里面呢？所罗门，照我这我完全是我个人的看法啦，好，我个人的看法，个人的领受。但今天没有办法讲到这一段，但是呢，以后会讲 ，OK。但是如果我点这么一点，你们大家去看的时候，也许会隐约的看得出来 ，OK。好，所以呢，这里面所罗门王有一种正派跟反派的角色的双重扮演。那么呢，所以呢，你会很惊讶的发现说，哇，你把它整篇读下来的时候呢，怎么，诶？到最后，这一个心腹雅歌当中的这个女孩子，这个神眼中的那个心腹苏拉念女，这个这么显赫的所罗门王啊，身边有600个勇士，然后呢，吸引无数的这耶路撒冷众女子的爱情的这个所罗门王，居然得不着这个苏拉念女的心啊！这个苏拉念女的心啊！他所爱的、所寄望的，是那个牧羊人，那是他的良人。但是这个牧羊人呢，跟所罗门王不一样。这个牧羊人呢，他也是王，也是牧羊人。那所罗门呢，我相信他一生中没有牧过羊，来，不像他的爸爸大卫是牧羊人出身的。
后来做了王，所以这当中有这种对比性。好，那么也就是因为这样子，好，我才说这里面呢，有这个神秘人物所罗门王所扮演的正反射的角色。好，那么呢，好，那我们就开始。好，那么第一章的第二节，那这个新娘子，哦，但各位呢，你在看这个雅歌的时候呢，它会有三个不同的人物，哈，三种不同，一个是新郎在说话了。或者在唱呢，然后呢，一个是新妇新娘子，她在唱在说，另外一个是朋友们，就这三个族群。那在你在读雅歌的时候呢，到底这一句话那一句话这一段是属于新娘子说的，还是新郎说的，还是朋友说的呢？那么常常呢，你会有的时候是很难完全清楚把它界定出来的。那你如果去读各不同的解经书的话，他们对于这一段是谁说的，那一段是谁新郎说的还是新妇说的，他们也没有共同的一个定见。那但是呢，这个完全是跟我们个人的领受有关系，因为这本身是一首情诗啊。请问各位有收过情书的请举手。只有一位而已啊。现在的年轻人都不写情书了。好。那情书是用情诗的这种方式写过来的，你们有收到的请举手。哎呀，你们好可怜啊，怎么这样子？哎呀，我以前年轻人的时候，十几岁二十几岁，我都会写情诗给要追的女朋友的。哎呀，这现在的，哎呀，怎么都不会写情诗？我以后要教一堂课怎么写情诗。好，哎，对，好。那么所以这本身是一首情诗，你知道吗？这是完全是很个人性，你领受怎么样就怎么样，你可以个人解读的。它不是一个神学的系统，好，不是一个理论，它是很 personal 个人性的。 OK， 那就看你在这亲密关系中你解读到哪里你就领受到哪里。 OK， 所以神的话语这么奇妙。好，那么呢，一开头就已经很精彩了。愿他用口与我亲嘴，因你的爱情比酒更美，你的膏油馨香，你的名如同倒出来的香膏，所以众童女都爱你。愿你吸引我，我们就快跑跟随你。王带我进了内室，我们必因你欢喜快乐。我们要称赞你的爱情胜似称赞美酒，他们爱你是理所当然的。所以这一开头啊，就表示什么？我们作为基督徒啊，你作为礼拜天的基督徒，做，突然有一天呢，你里面对耶稣的爱被启动了，有一个按钮突然有一天被按到了。这个心腹啊，我们做这个基督徒呢，开始呢，突然就对耶稣有一点点开始渴慕了，产生了一个渴慕了，好，这就开始了。所以这个心腹呢，开始呢渴慕耶稣了 ，OK。然后呢，那个时候他第一句话出来的就是说：“愿他用口与我亲嘴。”哇，这很亲密啊 ，Right？ 他要追求一个很亲密的跟耶稣很亲密的关系、亲密的爱、亲密的经历啊。为什么？因你的爱情比酒更美啊。其实啊，这已经开始，我们做基督徒不是一个冰冷的，就是圣经不是依靠冰冷的神学啊。我们在关系里面的，你那个属灵上面的触觉、跟嗅觉、跟感官，我现在讲的属灵哦，你那个灵人 spiritual man， 我们里面的这个 spirit， 那个 spiritual man 一旦被觉醒了以后呢，你会产生属灵的触觉、属灵的听觉、属灵的那个嗅觉 ，OK。好，所以呢，等一下大家都会看到这几个感觉啊 ，OK， 所以耶稣是可以被感觉得到的。好，那么呢，所以你看，愿他用口与我亲嘴，这是什么？这是触觉嘛，对不对？属灵的一个触觉了。然后呢，因你的爱情比酒更美，为什么？我知道酒很好喝，酒很会醉人，尤其美酒 ，OK， 一闻起来很香，哇，喝起来呢就有点熏熏的、滔滔的。哎呀，很美的情境，但是我知道你的爱情是比酒更美。I don't want the wine， 我不要酒，我要你的 kiss。我再讲一次哦，不要给我酒，给我你的 kiss， 因为你的 kiss 比酒更美。
OK， 这个心腹呢，对这个耶稣呢，就发出这样内心中的一种的呼求啊。好，那我们讲到 kiss 啊，圣经里面哈，我们就讲三种 kiss， 三种 kiss 都各有讲究。好，第一个呢，就是景象上面的 kiss， 天父无条件的爱。你看路加福音哈，这个大家很熟的浪子回家的故事，这个浪子一回。远远的天父看到他的时候，哎呀，那个天父呢，跑过去，然后怎么样，抱着他的倾向，连连与他亲嘴，就是说，那个如果英文的话，就是那个抱住这个他的儿子啊，然后头就靠在他儿子的颈项上面了、啊，然后就亲他的脖子了、啊、，OK， fell onto his neck， 然后就 kiss 他 ，OK， 这样子的 kiss， 圣经这样 kiss 代表天父对我们无条件的接纳，那无条件的爱，这是一种 kiss， 另外一种呢？就是夫妻之间非常亲密，新妇跟新郎之间非常亲密的那种 kiss， 就是第二节里面的愿他用口与我亲嘴，好，这是口对口，不是做人工呼吸，好，这是口对口在亲吻 ，OK， 好，那这个只有做夫妻之间非常亲密的这样的一个动作，好，这表示非常亲密。然后呢，第三种呢是犹大的 kiss， 犹大的 kiss 呢，这个是。一种亲密中的背叛，所以呢，我们看看路加福音22:48，当初呢，犹大呢，带领一大堆军兵啊，到克西马尼园来指认耶稣是谁的时候，他就是用亲嘴做记号。那么，所以呢，耶稣呢就对犹大讲说：“犹大，你用亲嘴的暗号卖人子嘛 ？”OK， 所以是代表这个亲密关系中的一个背叛。我想呢，可能。我们作为耶稣的追随者，在我们一生的旅程当中啊，这三种 kiss 你可能都会有或多或少会经历到。好，然后呢，再来呢，到第六节哈，那么他因为有这个觉醒以后，那开始追求跟耶稣的这种 personal intimacy 了，不再是说我不要第二手的资料了，我不要第二手的爱了，我要的是直接的第一手的 fresh 生鲜的，专门对我量身定做。对我倾倒的，跟耶稣之间的这种亲密的爱情关系，他要开始追求了。他不要听人家讲，每天在这里，对，听 Jack 牧师讲，听这个向牧师讲，听我讲，听谁讲？哎呀，这讲来讲就人家的经历嘛 ，right？ 这是我要我自己的经历了 ，OK， 属我的。他开始要追寻了。我们一起读第六节到第七节哈。不要因日头把我晒黑了就轻看我，我同母的弟兄向我发怒，他们使我看守葡萄园，我自己的葡萄园却没有看守。我心所爱的啊，求你告诉我，你在何处牧羊，祥母在何处使羊，歇卧呢？我何必在你同伴的羊群旁边，好像蒙着脸的人呢？所以这个过程是什么呢？我们来看看哈，这个情诗里面所要表达这个心腹的这个心意是什么？我给他一个 title 叫工人呐、啊，要进阶成爱人了。我不要只是做主的工人，我要做主的爱人。从工人呢，要进阶到爱人了。为什么这么讲？第一个，好，我虽然黑，却是秀美。哎呀，这句话我就觉得太棒了，光是这句话就很美了。我虽然黑啊。却是秀美，这展现出来一种怎么样？一种自信，展现出来说你在基督的爱里面呢，你对自己呢是有一份自信的。OK， 那你这个自信是从哪里来的？因为你知道呢，耶稣看你我为宝贵，你认识我们在弥赛亚在耶稣里面的那个价值是什么？所以我虽然黑，我却是秀美的，因为。我知道我的良人看我是为宝贵的，有这样子的一个自信，因为在爱里面被建造了，开始被建造了。好，然后呢，第二个，我同母的弟兄向我发怒，这什么意思？同母非同父的弟兄啊，同母的弟兄啊，为什么不讲同父的弟兄呢？是同母的弟兄啊。好，那就表示说呢，在我们的这个旅程里面，有时候你会碰到。一些基督徒呢，他本身呢，他可能灵命上面还没有到那个阶段 ，OK， 他还是在这个工人的阶段。他好像浪子回家以后，他说：“求你做，让我做你的雇工就好了，当工继续当工，我就当工人就好了。雇工
但是天父跟他说：“哎，赶叫他的仆人说，赶快把那个印记拿过来，放在他的戒指上面，对不对？那个手指头上面，然后呢，黄袍那个袍呢加深，弄上恢复他的儿子的位分。所以说呢，有一些他还属灵的里程里面还没有恢复到，他里面没有还没有恢复到这个儿子的位分，在跟神的关系当中，他还没有跨入到里面，恢复到儿子的位分，他就有一种神家中所有的都是我的，因为我是天父的儿子，好像儿子呢，随便家里面冰箱啊，他可以随便开的。如果是那个家里的阿姨的儿子，或者是仆人的儿子，他不敢随便开冰箱的，不一样的，有这样子的不同的这个层次在里面。所以呢，他只是同母的地方，他不是同父的地方，还没有进到这一层的恢复里面的。他们不了解，他们轻看他，因为他们还是在一个好像工人的、仆人的这样子的一种位分里面，他没有进阶到儿子的这个位分里面，没有释放到这样里面来，所以呢，他就会对这个发怒了，对这个心腹发怒了嘛，就说你就好好做工就好了，你就服侍，做这个做那个，做这个做那个，做，不要浪费时间，干嘛浪费时间？对，去那个追寻跟耶稣的这种好像虚无缥缈很奇妙，他们也不懂的 ，They don't even understand it。你说做工就好了，做好你的工人的位分就好了。可是呢，这个心腹是什么 ？No， 我不满足。我虽然在教会服侍这个、服侍那个、做这个、做那个，我心里面是我在有，这是我心甘情愿做。可是做到一个以后程度的话，我会发现说我里面还有一个更深的一个不满足啊！我不要只做工人，我要做爱人。哎，跟你旁边讲说，我要做爱人，我要做主的爱人。OK， 所以呢，我们是。又是主的工人，又是主的爱人啊！我们呢，又是那个马大，对不对？马大跟玛利亚，马大呢手都一直在做工，对。可是呢，玛利亚呢是怎么样？一个是工人，一个爱人啊。是你的心是爱人的心，可是你的手呢是玛利亚的手，这样大家懂吗？好，你的心不是工人的心，不是像玛利亚说：“哎呀，我做来做去，做到最后就苦读了。”就跟耶稣说：“我都忙死了，你还不赶快叫我妹妹来帮助我？她这边坐在你那边，就跟你在那边坐在你的脚前，就跟你在那边讲话而已。”对，但是耶稣说那个是上好的福分啊。OK， 对，但你们都很好，那但是你们得到的救恩非常好啊。可是呢，还有一个上好的福分，就是坐在耶稣的脚前，跟他就变成爱人，这是上等的福分啊。不是只有救恩啊，救恩里面还有上等的福分，就是玛利亚那个爱人的那个位分 ，OK？ 可是呢，这个爱人的心，可是他是玛利亚马大工人的手，两者都有 ，OK？ 好，所以呢，然后呢，我要做主的爱人啊，然后呢，哎，就来轻看嘛，你们不要因为日头把我晒黑了就来轻看我，哎呦，你也配哦，你要做耶稣的爱人啊。哦，耶稣那么圣洁，哦，你也配啊？你有没有这种想法 ？OK， 就会有轻看来，你也配吗？哎呀，发怒了，为什么对他发怒了？哎呀，浪费时间啊，不要想东想西，赶快加紧服事，多做主工哦，做工。结果呢？所以他这边说，他们使我看守葡萄园啊，一天到晚就叫我忙着服事啊，做工。然后我自己的葡萄园却荒废了。我的内心世界越做越做，做到最后，因为我一直在做外面的工作，我没有把我里面的葡萄园看守好的时候，我里面葡萄园荒废了。我觉得我缺少了那种亲密的爱在我的里面了，所以呢，才会有第七节啊。心爱告诉我，请你告诉我你在何处牧羊，我要去找你，我要去找我的耶稣，他到底在哪里牧羊啊 ？OK，Where are you？ 我要直接去找你了。可是呢，这里面你会发现哈，有两群呐、啊。两群不同的牧羊者、牧羊人哦，我何必在你同伴的羊群旁边，好像蒙着脸的人呢？好，你同伴的羊群哦，那个旁边好像蒙着脸的人呢？这个是一群牧羊者，但他不是跟耶稣在一起的。耶稣是另外在一处牧羊，等一下你会看到，另外还有一群，有两群。OK， 所以呢，在这个属灵的经历当中啊。就是说呢，我们很幸运呢，我们 impact 真的呢，就是这些牧者们啊，以及 Jack 牧师啊，他真的呢是跟耶稣一起牧羊的。耶稣在哪里牧羊呢？
他也跟着耶稣在那里牧羊的，是真正的牧羊人，不是只是做宗教性的 play church， 不是在为了教会做教会。那么这里面讲到蒙着脸的，圣经里面讲到蒙着脸，为什么蒙着脸？因为是蒙羞，他觉得很羞愧，被轻看的。但是在真正的这个属耶稣的牧者面前呢，这个是没有的，不会有这样的一个羞耻感，好，或者是这样子的一个被轻看的感觉的。所以他这里面才讲，我何必呢？何必呢？所以呢，他要真正去追求耶稣了。好，那么这里面也同时一个开启了。因为到了这个第七节就，哎，突然呢有一个开启的说，哦，原来啊，我的良人啊，他是万王之王啊，他是耶稣，可是大君王，可是呢他也是牧羊人啊，他有一个牧羊人的这个位份，有个牧羊人的身份。好，那我要跟这个王也同时又是牧羊人的，他拥有国度的，可是呢他又是牧羊人，他是好牧人，我要跟他建立最直接最亲密的第一手的关系，不是第二手，不是第三手的。那接下来呢就开始呢，第八节开始就启动了亲密之旅的旅程。那么启动亲密之旅的那一条路，那你要去找耶稣到哪里去找，路线在哪里啊？这就很清楚，这是新郎对新娘子，对这个新妇所讲的这句话，大家好要把它领受到你的灵里面的极深之处啊，灵里面的极深之处哈。你这女子中极美丽的，你若不知道，只管跟随羊群的脚中去，把你的山羊羔牧放在牧人帐篷的旁边。我们再念一次那个第八节的前面那一句，一二三，请。你这女子中极美丽的，好，那我们再念第三次，把那个你把它换成我，好，一二三，请。我这女子中极美丽的，好，你看这个新郎的对这个新妇的这样子的礼赞，这样子的欣赏，不是新妇的本来是想说，我虽然黑，却是秀美，秀美是秀美啊，可是呢新郎是什么，对他的一个礼赞是说， no， 你不是只有秀美而已，你是女子之中啊极为美丽的，你是具有倾城倾国之美的，这个意思。这个就是你我作为耶稣的媳妇，在这个新郎的眼中所看我们的， OK， 那我们要怎么样知道我们怎么样领受我们在这个耶稣基督里面的爱？你一定要透过上帝的眼，透过耶稣的眼中来看我们自己。我再讲一次哦，哈，一定要透过耶稣的眼中呢来看我们自己，那才是真正的我们在耶稣里面真正的位分跟身份，不是世界上的，不是我们过去经历。人生经历里面对我们自己的，别人对我们的批判，或者是我们对我们自己的自我的批判，都不是，就是这一句，你这女子中极为美丽的，这是上帝自己的话语。好，好，然后呢随着羊群的脚中啊，那是什么意思？就是你要随着那些已经有被耶稣的爱火燃烧过的那些基督徒，不是那个表面上就礼拜天来做板凳加热者的基督徒啊， OK， 是他真正有跟耶稣有那些亲密关系的。他虽然不是，也许他不是非常显赫很有名的这种宣教士啊、牧师啊，或什么传道人或怎么的啊，但是你可以看得出来的，有些人他就是跟耶稣就是有一种说不出来的那种神圣的浪漫的情怀的，他们有这种经历的。跟着这他们的脚中吧，被耶稣爱火所燃烧过的那些基督徒们，你跟他们在一起吧。他们所走过的路呢，哎，就会你就跟着，你也会跟着走过那一个脚中的路了，你就可以找得到耶稣了。好，那找到他在哪里牧羊啊？只管把你的山羊羔放在牧人帐篷的旁边。所以说表示说，这个基督的心腹，我们作为基督的心腹呢，我们不只是爱慕耶稣，另外爱慕耶稣以外，其实这个心腹他本身还是也是牧羊人的角色，你知道吗？他有一个山羊羔，小山小羊啊，小羊啊，然后你把它放在这一个那个耶稣这个真正的牧者
跟着耶稣真正的牧者，还有一群跟着耶稣一起是牧羊的。耶稣怎么牧养他的群羊？这些的牧者们就跟着大牧者一起怎么样？照着圣经的教导，在那爱里面，在真理里面，这样子来牧养他群羊的。那你要跟这样子的，然后呢，你把你的山羊羔就放在他们这种牧人的旁边，他们是跟耶稣一起牧羊的。好，那么呢，所以说这个心腹本身啊，他也是会为了耶稣来牧养小羊的。就好像当初啊，彼得啊，耶稣那个复活了以后，在那个加利利海边，就跟彼得问他说：“你彼得，你爱我吗？”他，你爱我，也三次问他：“彼得，你爱我吗？”如果你爱我的话，就喂养我的小羊啊！你怎么样回应耶稣的爱？怎么样回应这个大牧者的爱呢？就是为我喂养那个小羊。小羊很难喂养啊。OK， 小羊很快就迷路了，然后小羊猛叉叉的，然后呢，有时候糊里糊涂的，又很固执，有时候不小心还反口咬你一下。OK， 可是呢，耶稣的心腹，你如果被耶稣这样爱过了 ，OK 啦 ，OK， 你就能会甘心愿意为他牧养他的小羊，值得，好，值得，好。然后呢，牧人的帐篷边，这我就说这些呢，就是真正的跟耶稣在一起牧羊的这些牧者们，或者是教师们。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再看这个，哇，那这个新郎是怎么样再一次的从另外一个面向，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称赞这个心腹的。哇，这次不一样了。你看，我们读第九节、第十节、第十一节，哈。一二三，请我的佳偶，我将你比法老车上套的骏马，你的两腮因发辫而秀美，你的颈项因珠串而华丽。我们要为你编上金辫，钉上银钉。好，那么首先呢，我们知道圣经里面呢充满了很多的密码，文字的密码。那么这个金子是代表什么？金子呢是代表永恒的，而且它是永保如新的。金子就是一直就是保持那种金碧辉煌的样子，它不会褪朽烂的。OK， 而且是它不会褪色的。OK， 这个表示一个永恒的，然后它表示一个皇家的位分，这只有王的这种位分的，好，这种爱。所以是从万王之王来的那个永恒的，好像金子永恒不变的、永保如新的那个爱，我们要把它装上去。OK， 用金子，我们要你编上金边，钉上银钉。那这个为什么是我们呢？我们现在变复数了，我们天父，对不对？然后圣子耶稣，对不对？还有圣灵，一起，我们要为这个心腹来做这个极美的装饰。极美的装扮，然后呢，给他这样永恒不变、永保如新的爱，把他装饰上去。OK， 尊荣他，让他爱里面变得尊荣、宝贵，不止他自己看得见，其他的外面的人都看得见，好让众人都看得见。再来呢是什么？银钉啊，那个在圣经里面那个银，就是代表救赎啊。好，所以圣殿的那些器皿都是很多是用银子做的。还有就是说，那个以色列的男丁啊，那个献那个半每年要献就是那个什么半个舍客勒，那个也是用银子 ，OK。所以银子在圣经是代表救赎的 ，redemption。好，所以呢，钉上银钉啊，就说我，而且是又把我们的对这个心腹的这种救赎的爱，而且是用钉子钉上去，很稳妥，拔不掉的这种救赎，很稳妥的。让你非常有安全感的，永远不会被拔掉的，这样的爱，好来装饰你。那这个呢，就是我们在基督里面，在新郎之里面的爱。好，然后呢，哦，再来，而且他把它比喻成战车的骏马，把你比喻作法老的车上的骏马。那个车啊，叫做 chariot， 是打仗用的，好像现在坦克车一样，古代的坦克车就是战车嘛。前面是那个几匹的战马的，好像各位看那个兵士一样嘛，对不对？那些古代那个打仗的时候这样，尤其是法老以前的王呢，都是要出来负责要打仗的。法老的那个战车啊，法老的战车的那个战马
那绝对是一级的，是非常非常俊美的。OK， 那表示什么？就说当这个心腹啊，他现在被这个爱所启动，被神的爱所浇灌，然后呢，他明白了，开始有些开启明白了。OK， 永葆如新，好像金子，又好像银子，这个救赎来怎么这样稳妥？然后呢，我是在他的眼中是如此的极为美丽的，哇！你知道这个在爱里面就产生了一种勇敢，那在这个爱里面的勇敢，这个心腹开始不是一个弱弱弱的好欺负的，因为爱在基督里面的爱使我们变为刚强，使我们变为勇敢，所以就变成了一头，变成好像这法老战车前那种一低一级的战马，那个呢是在打起仗来的时候啊，在战场上面是可以冲锋陷阵，出生入死冲锋陷阵的那个战马。OK， 所以呢，这样子呢，就隐隐约约呢，就这个心腹的这个心腹战士、心腹战将，尤其在末日的时空当中，那个心腹的战士的情怀就出来了。OK， 既美丽又威武 ，It's you know， 就说他是很 majestic， 他那个美是皇后般的美，是有那种皇室之间的王者的美的 majestic， 这样子的美的。这个呢，各位看到雅各最后的时候。那个我的心腹好像那个展开如惊威武如旌旗展开的军队一样 ，OK， 虽然不就说很美，可是不好欺负。我再讲一次 ，OK， 就是基督的心腹站很美，也很不好欺负 ，OK， 是非常威武的，皎洁如明月，圣洁皎洁如明月，展开如旌旗。展开的军队，随时可以上战场冲锋陷阵。在接下来就换成新娘子来对唱了。王正坐席的时候，我的纳达香膏发出香味，我以我的良人为一袋墨药，藏在我怀中。我以我的良人为一颗凤仙花，在隐基地葡萄园中啊。所以你看第十二节啊，王正坐席的时候。我的纳达那香膏发出香味，哎呀，他知道说怎么样？我现在呢，这个心腹啊，渐渐的呢，哎呀，他里面呢开始有形成了生命中的纳达那香膏开始成型了，这个生命内在生命呢开始改变了，他呢开始呢里面自然会散发出一种香气出来了 ，OK， 所以这跟王坐席的时候呢。不用呢，在那边呢，怎么着讲？就是说，在那边好像做很多这种很可爱的动作啦，或者是flirt 调情的动作啦也好，什么不用的，就坐在那里，然后里面发散出来的那个纳达那的香膏，哎呀，那个王啊，虽然坐在那里你也不讲话，哎呀，那个王坐在那里。就这样 ，OK， 一切尽在不言中，美吗？浪漫哦，有没有浪漫？还是大家睡着了？好，好，这样子好。所以呢，哎呀，所以这个心腹哦，是在跟神的这样子的这种互动的关系当中，他自然而然的，他因为他可以感受他内在生命的改变了，他感受到他里面呢，他有一瓶真纳达纳香膏开始在内心里面成型了，就好像当初的那个玛利亚，对不对？我们大家对玛利亚，耶稣要上十字架以前，那个玛利亚献上一瓶极为贵重的香膏，那瓶香膏在现在大概要50,000块美金才买得到的，一年的工资，那一瓶就是毫不吝啬的、毫不吝惜打破的，尽情的挥洒、尽情的挥霍在耶稣身上，你知道他怎么会有那一瓶？那一瓶是外在的，除非你里面已经有一瓶了，你不会有外面这一瓶的。唯有你里面已经有这一瓶了，你才会甘愿去买外面那一瓶来挥霍在他的身上。所以这个纳真纳达的香膏发出的香味，哇！然后呢，第十三节。我以我的良人为一袋的墨药，藏在我的怀中，
照原文就是说，因为她是女，这个是心腹嘛，哈，女生，所以她是把她的放在她的 breast， 她的胸部，把耶稣就很珍藏，你知道吗？在两胸当中珍藏起来的，我的至宝这样子的 ，OK， 所以我耶稣为我的末药，藏在我的胸怀中当中。那也就是因为这样子呢，这个真纳达的香膏就发出了香味了。那个时候呢，耶稣就被吸引了。为什么你知道吗？然后悄悄的跟各位说一个秘密：神哦，只会被他自己吸引。你越像耶稣，你越像爱子耶稣，上帝天父。耶稣就圣灵三位一体的神就越被你吸引。怎么样吸引耶稣？不是在那边装可爱或装糊涂 ，no， 就是真的一种内心，我们跟他跟随了以后，生命被他给改变了，然后里面发生的这种馨香之气跟他很像，全宇宙没有任何可以吸引神的。能够吸引神，就神他自己的香气。所以这个心腹被建造的过程里面，这个真纳达香膏，这个末药，耶稣的死，末药代表耶稣的死，来埋葬的时候要涂的嘛，末药，他全部都用在他的心中胸怀当中啊。所以自然啊，这个香气，哇，这个王跟他作息的时候就。哦，这个比 Chanel No. 9还不知道多香香多少倍啊，就被吸引了，神魂开始有点颠倒了。OK， 好，再来，新郎跟新妇之间呢，就有一段对唱。好，你看哈、哦，我们就一起唱一下哈、哦，第15、16、17节哈、哦。我的佳偶，你甚美丽，你甚美丽，你的眼好像鸽子眼。我的良人啊，你甚美丽可爱。我们以青草为床榻，以香柏树为房屋的栋梁，以松树为桌子。哇，这个真的是，你如果明白它里面在说什么，你那个心头的小鹿就会开始蹦蹦跳了，心头的小鹿开始乱撞起来了。OK， 这里面呢是，就说在亲密的关系里面呢，就是用。我现在讲的是圣洁的事哦，大家不要乱对。如果你的程度不到，就不要听；你程度的到，你就听。你不会觉得肉麻，你会觉得很圣洁。OK， 好，就是说呢，这个圣经呢，这个雅各里面，他用这个夫妻、新妇、新郎之间的这种圣洁的亲密的性的行为啊，来表达属灵上面属灵的。我们跟神之间的那种亲密、圣洁、排他性的那种属灵里面的感受 ，OK？ 因为你在我们在自然界里面找不到比这个更亲密的来代表了 ，OK？ 这个也是为什么神父设立这个婚姻的目的，就是说让我们在这个婚姻里面，妻子跟丈夫就活出基督。然后妻子活出那个心腹教会，在这样子的生活里面，就表彰出来耶稣弥赛亚跟心腹教会之间的爱，跟他们的互动的关系一样意思。OK， 那么同样的，这个上帝设计这个美好的这个在婚姻里面的这个性，那么这个呢，就是在表彰一种骨中的爱，骨中的骨，肉中的肉，那种亲密合而为一的那种的经历。可是那种的经历，它不是到此为止。你如果认识神的爱，你会发现这个只是一个通向，指向一个更高，在灵里面跟神有一个直接的两个，好像成为一体的，好像保罗说的呢，与主成为一灵啊，一个灵 ，one spirit， 有那样子的一种感受，好。好，所以呢，在这里呢，新郎就开始哇哦被吸引了，然后就说：“我的佳偶，我的佳偶啊！”现在不是说你这女子中极为美丽的，现在讲的是我的佳偶啊 ，my soul mate。那英文里面讲 my soul mate 啊，我灵我的魂的伴侣。可是我们作为耶稣的心腹，不只是魂的伴侣，还有灵的伴侣，是灵跟魂的伴侣啊。这个就更美好、更丰满了 ，right？ 好，
那这个我的灵里面跟魂里面的佳偶 ，OK， 好，然后呢，就为什么称他为佳偶？就打算要把下聘了，想要打算聘他为妻了。好，然后呢，这里面以青草为床，不是青枣哈，我们打错字了，青草哈。就是说呢，这是什么意思？那你就想象说，哇哦，他们就说彼此之间的这种欣赏、吸引、对唱，然后呢，来吧，就像是来吧，我们来，就是以这个大地、以青草，你知道为床啊。然后呢，我们就来谈一场毫无羞耻感的、没有被定罪感的、完全赤裸敞开的，然后呢，也不把没有担心呢被你批评的，被你定罪的，这样子的完全赤裸敞开纯洁的爱，以青草为床榻。好，这是真正的是把自己的真我可以敞开的这种爱情。各位有谈过这种爱情吗？我相信没有，我也没有。来，就算我们在世上最亲最亲爱的人当中，有的时候我们还不敢把我们整个真我完全敞开出来。但是在雅歌里面，在神的里面是这样子，因为他通晓我们的一切，他也接纳我们的一切，而且呢，他的眼中，我们就已经从他的眼中看到我们的，在他的眼球里面的瞳仁里面的那一个我是什么样子。我再讲一次哦，就好像耶稣现在用眼睛看着你，耶稣用眼睛看着你的时候，他这个眼中这个 pupil 这个瞳仁呐，那个人是仁爱的人，我们叫那个眼球嘛，哈，黑色的那一块哈，那个瞳仁，那个瞳仁呢？里面呢，你会看到你自己，就是我同人，耶稣的同人里面的那个同人，第二个人是人，那个人这个人就是你，就是我。从他的眼中，他的那个眼球，他看你的时候，那一个他所看到的你是长什么样子，那一个眼中的你。这个就是我们在基督里面找到基督里面的真爱，要用这个爱，要这样子的自我的这种价值，这是真理中的爱，来更新我们对我们自己的认识。那有了这样子的以后，你领受这个以后，你就可以跟神一堂敞开的，毫无羞耻感的，也不怕被批评的，完全在真我里面完全的敞开的一场自由的恋爱。哎呀，讲到这里我都醉了，不用喝酒我都醉了。来，好，那么呢，这里面呢讲到香柏树，而且呢是嘛，以香柏树为房屋的栋梁。哎呀，你看看为什么有香柏树呢？所罗门王建造圣殿的时候，那个木材啊是从黎巴嫩运下来的。香柏树啊，为什么特别选香柏树？因为香柏树呢，它不会朽烂的，它没有虫子咬的，所以它做圣殿的材料，而且它有香气的。那所以呢，这代表的一个圣殿的建材啊，我们呢，也就是神的圣殿嘛，对不对？圣灵居住在我们当中嘛，我们也是神的殿，我们的身体也是神的殿，就好像这个圣洁的那个神的爱，这来建造我们自己这个殿一样嘛。在这样子的整个光景里面，跟神呢展开一场的亲密的、赤裸敞开的、自由的、亲密的恋爱之旅。我现在就直接跳到第四章的第九节啊，这个是新郎耶稣对你、对我所说的。不管你是男生女生，我们是在讲位分。我妹子，我心腹，你夺了我的心，你用眼一看。用你线上向上的一条金链夺了我的心，哎呦，厉害哈！你想想看，这个心腹到最后是被建造成什么样子，多么的美丽纯洁，到什么地步？这个新郎耶稣啊，
一看到的时候就不情不自禁的从里面呼喊出来什么，哦，我妹子，我的新娘子啊，你夺了我的心啊。你用眼睛一看就是 by one glance， 你只是深情款款的这样子看我一眼而已，我的心就呼飞出去到你那里去了。Are you kidding me？ 你可以，你跟我可以吸引他到这种地步啊？不是只有我们被为神癫狂，他也为我们癫狂。用眼一看，就夺了我的心，呼，我的心就飞过去了，我说我追不回来了，呼，飞过去了。各位要练习这个，好，所以你们在敬拜当中，不要管别人怎么想，你要来跳你就来跳吧，好，你要怎么在耶稣面前这样用深情款款的一看，哎，你要练习你这个眼神哦。好，我不是跟你说，我跟你说真的啦，因为我们这个信仰是跟真实的生命在交流的，是一个跟真实的神子，他是神也是人，是真真实实的一个人在交往的。 Is that personal？ 是这么个人的。好，那么再来呢，我现在跟他讲一段见证了，免得各位以为我在那边自己那边空想胡想，这个是我在2009年所经历的了哈，6月8号，2009年。好，那我就因为那个雅歌4:9就刚刚所读的嘛，我在我的属灵日记上面，哦，是应该是6月7号了，不是6月8号了，日期我写错了。好，那那个时候呢，我就是读到这一段，我就用刚刚那段做祷告，说神啊，我要夺你的心，我就跟你说，我做我的祷告，我要夺你的心呐，啊。然后怎么夺哈，就是用我的眼一看嘛。然后这个眼神啊，这个眼神呢，就是那个 full of adoration， 对他的渴慕啊，对他的仰慕啊， full of appreciation， you know， 对他的这种感激啊，对他的鉴赏， okay？ full of gratitude， 充满的感激，而且 full of 那个 passion， 充满的热情， just for you， 咚。全部都在那一眼当中，然后呢，所以说，就一眼 ，just one glance it says it all， 全部都表达了，就在一眼当中。好，然后呢，这个是非常神圣 ，so sacred， holy love to you， Jesus。好，这个呢，相对于罗德的妻子。罗德的妻子呢，那个上帝所毁灭所佐多玛恶魔拉的时候，叫他不要回头望，他们赶快要跑出来，结果罗德的妻子舍不得那个世界，要耶稣也要世界，两个都要，舍不得跑到一半舍不得回头一望，也是一望 just one glance， 完马上变成了一个什么岩柱，就噔站在那里，一直站到现在岩柱，那么一眼也是这么一眼 one glance， 如此的不同。好，那我们往下发生什么事情，结果那天当天我礼拜天下午，因为那时候我们 impact 没有早上聚会，马上我不晓得敬拜歌曲里面就有这一首 you my heart is stolen， 就下午在 impact 的敬拜里面，那天是教你带敬拜，然后呢早上的祷告下午就回应了 you stole my heart， 就在歌敬拜歌曲里面就出现了，当天啊，好，再下来，好，然后呢，更奇妙的，过两三天，我就收到一个 junk mail， 从那个不这个人我根本不认识，哎，怎么会跑到我的那个 email 里面来啊 ？Just the first glance， why you stole my heart？ 这个不是我创造的，哎，这个我的 email 就这样子哎 ，Who are you？ 我根本不认识你 ，You know？ 好，然后 encounter number three， 往下。好，6月12号，都是那几天的事情嘛。对，大概下午4点钟的时候嘛。Number four， 哈，6月13号，哈，那个阿宝啦，我认识那个阿宝呢，就也不晓得，突然那天也就送给我这个，传来这个 love letters from God，love letters from God， 都是那同时那个啥 ，I love you more than you can imagine， 什么很多啦，哈，就神的情书就来了。OK， 然后我们再往下。
好，再往下，再往下，没关系，再往下。好，然后呢？然后呢？因为我那个时候也是在那几天，我看到一部车子就停在我的前面，我要拍照拍在就在 Arcadia 路上，我要拍不下来，因为要开车要拍，结果他就错过了。那一部车子车牌居然是写着 stolen from， 从哪里偷的，就没有车牌号码，就写 stolen from。我说怎么真的是奇妙的 encounter， 一连续性的。后来可是我拍不到，我就跟神祷告说：“拜托，让把那部车子再带到我面前，让我再拍一次。”后来我从此以后那两个月开车，这每次都东张西望，东张西望的。然后那个有时圣灵说：“你不要那边东张西望，等一下出车祸、啊。”他说：“那就是说，you know， 你不用找啦，就是神自己会带到你面前来啦，你不用在那边东张西望那边找啦，那边搞个出车祸出来。”结果就发生这件事情。我们下有没有 stolen from？Stolen from， 结果是发生的。那天我没有去公司上班啦，然后呢，我就打电话给杰克牧师，我说我们去吃那个饮茶好了。那我平常从公司上班，要从出门往左边开的，因为那天没有去上班，跟他吃饮茶是往右边开的。那就住 Arcadia 嘛，那个往右边开的时候，就那么一个 blocks 停在路边，乖乖的，很顺服的，就停在那里。Stolen from， 然后呢，让我拍个够。我就在车子旁边跳舞啊跳舞啊，然后拍啊，旁边可能以为我疯了，你知道吗？但是你说我们在主里面被爱里面所奇妙的爱，你知道填满的时候，你就是有这种癫狂啊，这太不可思议，太兴奋了，太令人兴奋了，你知道？虽然就是一部车子而已 ，right？ 然后呢，接着呢，我就开车去那个大华，然后要吃午餐了，然后呢，我心里面就有一种好像被爱所灌满的那种超级信心呐、啊。就是觉得说我不用再去东找西找那个 parking lot 的 space， 因为中午那里很满，就直接开到那个饮茶的那个前面第一排就对了。我就这样，好像一个王子般的，就这样开过去，然后就往右转，你知道吗？就是第一排。然后呢，哎，结果呢，有一部，哎，我一看，哎呀，晚到一步，为什么？因为呢，有一部车子要就在那个位置要开出来，可是它后面还有一部。亮着灯在后面等，我就想说，哎呀，怎么搞的？对不对？难道我的这个灵觉出了这次在这个爱里面我疯头了吗？已经疯了吗？对不对？就说怎么错失了这个时间点啊？可是那个爱里面的信心啊，还是让我说不管你，反正就继续慢慢开转，慢慢开。结果那个车子开出来了以后，往前走，后面那一步就跟着他也开走了。搞了半天，原来呢他是要跟着他的，跟着前面路，可是呢他在后面挡着，也等于是替我挡了那个位置，等我呢到那边右转，时间一切分毫不差，他两头开走，我就这样转进去，就这样，真的位置就在那里，然后我走进去 ，Jack 牧师就在那里，我就当场跟他讲，这个才刚刚发生的。好，那所以今天我们就分享这里。那这个呀，我们敬拜团队可以稍微上来一下，我大家做一个简短的祷告。好，好，亲爱的天父，我们谢谢你。今天呢，我们在这里感谢主，你真的。啊，如此的爱我们，而且你是对我们是有这样子的一种奇妙的这种浪漫的圣洁的，而且这么深的这样子的爱，而且感谢主，你在圣经里面摆的这一卷这么宝贵的这个雅歌，这是一首的情诗，就愿啊我们今天所研习的，今天我们所读的，不是在好像读经，而是在领受这一首情诗一样。这首情诗，这首雅歌，是对着你我，是对着我们每一个哦的这个基督的心腹们，所谱写的一首。而且那每个的旅程是不一样的。可是主啊，我们相信说你的那个心意就是如此的美好的。哦，你对你这个王要来吸引我们，主啊，如果不是你吸引我们，我们岂能快跑来跟随你呢？所以愿
我们你的王，你耶稣，你这个王，你这个牧羊人的这个美德，你的良善，你的恩慈，你的温柔，你的智慧，你的种种的，哦，就是这样子的，深深的对我们一层一层一层的展开。而且我要借着今天的这个雅歌这些经文的分享，主啊，你自己的圣灵，哦，在这时候来浇灌我们，浇灌我们。哦，所有在这在场的，还有在网络上所听到的，哦，那个心里面就是被这样子非常柔的柔软的，可是又好像水银泻地，无所不处，无所不在，完全充满的，这样饱满的，这样很饱满的救赎的爱，救赎主的爱。哦，哈利路亚！而且是在里面，我们感受到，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都感受到那种被你这样子爱。所爱过的里面的这种尊荣感，我们就知道说，哇，我们的生命是如此的宝贵。你用这个重价，你用种种的智慧，用种种的圣经里面许多的教导，许多的话语，包括这个雅歌，对我们的心，将你的心敞开在我们的面前，让我们在你的面前，我说，哎呀，我们的心要对你敞开，我们就要像雅歌里面的这个心腹，我们不羡慕这个世界上的所罗门，我们不羡慕这个世界上的这些的财富，这些的荣华富贵，我们要的就是那个你，我们的良人，你在何处牧养，我们的牧养者，我们要。单独的要寻找那个角中，要跟你建立那独一的亲密的非常深刻的第一手的最 fresh 永远都是 fresh 的这样子的亲密的爱，愿这样子的爱的浇灌不止息的，有的时候好像牛奶与蜜，好像奶让我们里面健壮起来，可是有时候又好像蜂蜜一样，好像从你的舌尖滴下那个蜜下来，直接滴到我们的心房当中，让我们的心里面畅快起来，有你这样的亲密的这个蜜来滋润我们，我们的心就畅快起来。世界上所有的苦难，所有的逼迫，主啊，所有的不顺畅，主啊，算得了什么，有从你舌尖滴下来的蜜直接滴入我们的心房当中。主啊，借着这样子雅歌里面，哦，在这样情人节的季节，我们说，主啊，主耶稣，你才是我们最真正唯一的情人，主啊，是我们心所爱慕的，主啊，天上地下，我们有什么可羡慕，有什么可慕的呢？就是除了你，你是我们的挚爱，我们也是你的挚爱，主啊，愿你爱的高油，爱的火不停的燃烧，哦，那可以胜过死亡的恐惧的那个爱的印记，比死亡还要更 powerful 的这种爱。穿透死亡的那个爱，主啊，因为你也为我们复活了，我们知道在你在回来的时候，主啊，我们就在复活里面得着永生，主啊，哦，都是一切都是你这救赎的爱所产生的功效，哈利路亚，哦，让我们就持守这样子的爱，哦，在这样的爱的季节里面，感谢主，哦，这样的高于不停的浇灌，哦，不停的 ounce after ounce 的，哦，在我们的弟兄姐妹当中，哈利路亚。知道我们跟你面对面的日子，奉耶稣名祷告，阿们。